今年 AI 实在是太火了，任何行业如果你不聊跟 AI 相关的话题，感觉你就 out 了。我们做跨境电商，有发现现在越来越多平台给出很多很给力的工具，比如说 Shopify， 我们做独立站的都知道，获取流量成本是蛮高的，好不容易引流进来之后，肯定需要有一个非常完美的落地页去留住用户，但这个呢，就对我们的运营有蛮大的挑战，要花很多时间在这个落地详情页的打造跟优化上。Shopify 最近推出的一款 AI 工具呢，就能够大幅提升我们在这一方面的效率。这款工具呢叫 Shopify Magic， 非常简单，它的定位就是自动生成你的产品描述详情页。我们以这款短袖产品为例，把它添加上去之后，在产品描述这一栏点开这个星星的标志，然后我们只需要输入呢产品的一些相关关键词，比如说宽松，然后包括舒服、透气等等 ，AI 就会根据你的这些关键词自动帮你生成描述。文案风格有多样化可选择，有专业型的，有好玩型的，大家可以结合自己的品牌调性、独立站特点跟产品来输入相关的关键词。Shopify 就会结合它的大数据，帮我们整理出一个比较优质的商品详情页。赶紧去动手试一试吧，不光提升效率，而且最重要的会帮我们的独立站的转化率有进一步的提升。我是李社长，我们下期再见。